嗨。嗨。小姐，你知不知道你有点诡异啊？先生，你知不知道你占了我的场地啊？谁啊？你为什么说这个场地是你的？要不然来比赛啊？啊？游泳啊？你不在游泳吗？好啊，输一趟脱一件，敢不敢？谁怕谁？从这里开始哦，开始。小姐，游泳记得要先热身。谢谢。可是我赢了。不算，作弊哎。你又没有说不能作弊。不然，再比一次啊。再比一次。那这次输的人全部脱光。你不知道我人称十三区小海豚吗？哦 ，Dolphin。说吧。我看你是十三区的小蝌蚪吧？我都已经不知道在这里游几百趟了，而且搞不好我是故意输给你的。给你，不要，那味道超奇怪的。喝啦，不要，快点喝啦，快点快点。差不多该走了吧。你干嘛？哎，你觉得我们未来会变怎样啊？未来？未来都继续躲着啊。这是我最后一次在这了。
么意思啊？我不会再回去了。哈？不会再回去了？可是我们没有办法出来太久啊，而且我们的手环……我有一个计划，你想听吗？